我能有什么志向？从军都是带我爹来的，没人敢叫我卑鄙小人。欺人太甚！你还有话要说吗？我在军中只有一个目标，立下战功，封个大官回去。花木兰听命，命你潜入敌营，不得有误。木兰领命，抓刺客！ 你知道你刚才亲手放走了一个大恶人，你还会觉得自己挺能耐的吗？爹，我一定会立下军功，为咱们老华家争脸的。花木兰办事不力，藐视圣纪，罚！将为士卒。哎，真窝囊。木兰，我一直很看好你。巨石。 再给我个任务吧！全军拔营，开向长城关。既然此事因我而起，请准我出战。 真封了个大官，你还想做什么？要是这都能帮家里做到，那我就得换个活法了。